台东林管处第二度与创世基金会合作，选择在4月22号地球日这一天下午，在台东市铁花村行人徒步区联合举办公益园游会。爱心的付诸之余我们也来环境保护保护我们这个环境因为不要再受到灾害，不要再受到各种的天然的力量的摧残。台东县很多的民众都帮忙我们，那我们也其实也投入了很多的经费在这一块。那今年呢，我们的目标是60万，园会60万，所以我们总共有50摊的摊位。那就希望大家能够利用园游券的方式来做爱心这样子。王院长表示，林管处照顾的是植物，创世基金会照顾的是植物人，他们都有生命，都需要大众的关怀。目前创世台东院安养37位植物人，到宅个案68位，除在院安养外，也提供全县市免费的到植物人宅服务以及原床泡澡等。每位植物人所使用的卫材耗品以及营养品等需求，随着低迷的景气，让创世越来越无法单独负荷开销，盼社会大众关心及协助。社会处长曹剑秋特别将同仁所募集到的发票捐给基金会，以实际的行动给予支持。刘瑞纹采访摄影。